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老公。北京又新开了一家喜茶，然后我们俩来凑热闹。旁边人太多了，我俩也不能太大声说话，不要听得见。你来尝尝，这是芝芝蓝莓双拼。不知道他为什么，他这少少冰，就差一杯都是冰了。这个也是紫色的，是多肉葡萄，然后我们加了点脆波波、燕麦奶波波，感觉有点像黑糖状的，对，有点珍珠没了。然后这个我感觉还不赖，就看这个芋头块挺大的，这是芋新出的鲍芋泥波波冰，分层还挺好看的。它这一整杯都是芋泥。这是多肉葡萄，加了脆波波。啊，对，加了脆波波。我这是芝芝蓝莓双拼。原来从这个奶盖的开始，奶盖。感觉在给我俩干杯。是我最初爱上的奶盖，那种厚重的那种香，有点腻，没有我原来喝的那个。哦，这啥名？它这是芝芝蓝莓双拼。是芝芝和蓝莓的双拼，也不知道都有什么莓。这奶盖有点上瘾，我觉得这蛇草糖甜度还挺合适的，还能尝出那种茶味儿。这个更酸一点，这脆波波好吃。我尝尝脆波波。草莓跟蓝莓，我吃了草莓籽，咯吱咯吱，这样好好看呀，像鹅板糖合适，脆波波有点香，硬一点的珍珠糖，我觉得比圆好吃。这两个是，喝吧，这是燕麦奶酪，这是鲍鱼泥波波冰。这茶底儿都搅不动了，这底下全是芋泥，这比我在长岭大悦城喝那个芋泥多了一倍，这竟然还行，这燕麦很香呢，有点停不下来。尝一口，这比我想象的好喝太多了。我尝尝，有燕麦，吃着燕麦，吃一大口燕麦。突然间在喝水结果，这也比较甜。我觉得无糖合适，燕麦有股烟熏的味儿，有点燕麦还稍微有一点点，就还挺浓稠的显得。它芋泥本来就有甜度一些，对，然后奶味儿挺浓，光尝着奶。这个底下还有芋圆，一点甜味儿都没有。超多，然后是不是特别适合夏天，建议加脆波波。